死者55岁，男性，刚做完心脏搭桥手术。根据尸斑指压反应和尸僵程度，可以初步判断死亡时间大概是在凌晨3点半到4点之间。他是被深度麻醉以后，在被解剖的过程中死亡的。凶手的解剖手法娴熟，确切的来说是将原手术切口延长至耻骨联合，剖腹、控血、分解内脏。他的所有脏器都被完整摘除，并封存在标本瓶中。凶手用连续缝合法缝合死者的胸腹，可能是因为时间不够的原因，缝合粗糙且并未最终完成。凶手的解剖缝合看似十分严谨，但从他的解剖手法来看却并不专业，充其量不过是医学院大3水准。这一层的摄像头早就坏了。凶手作案以后，把尸体伪装成沉睡的样子，直到第二天早上9点才被人发现。李嘛？啊？哦，收队。哎，他就在现场。你谁啊？你怎么来了？大多数的变态杀手都会在第一时间重返案发现场，既为了查漏补缺，更为了享受那种杀人之后全身而退的快感。嘿嘿嘿，别在这儿胡说八道，出去！他小时候差一点就因为生病死了，所以他立志要成为一名超级医生，但这都只是他一厢情愿的理想，他毫无成为医生的天赋，所以最后，他成为了一名蜈蚣。就是他。方墨，知道，弟弟马上行动。我的乌贼正在追他。知道我是怎么锁定他的吗？他的目光一直死盯着刀口、缝线、器皿、内脏这些普通围观者想看又不敢看的细节上，恐惧令他强大，强大令他疯狂。
这是局里给您安排的新助手。报告台队，我叫罗毅，毕业于刑警学院刑侦专业。慢拍，很快就回来。死者身份已经确认，是10天前失踪的金牌高手短跑运动员周荣光。目前可以排除与之前多起身份信息缺失的流浪者失踪案的关联。除了血迹，我们还发现一种特殊鸟类的粪便。你的脚步声总让我有个错觉，好像你父亲又来了。我想请您再帮我一次，帮我画出杀害周荣光的凶手的心理画像。这个忙我帮不了了。上次的418凶案我说过了，是最后一次。老了，脑回路短路的电线太多，那些读过的书、破过的案子、面对过的凶手，都在一点点的模糊、破灭。慢慢拍，他一定会醒过来的。你是一个警察，不是救世英雄啊！
倒在我身边的人，慢半拍不是第一个。我不是为了我，我是为了那些受害者，或者那些将死之人。如果你需要帮忙，有一个人可以推荐给你。谁？跟你一样，都是走钢索的人。他是我的一个学生，一个心理画像天才，拥有一双火眼金睛，尽管还有一点少不更事。真谢，人家又来看你了。2、3，大，好，就保持住啊！再来一次，来，1，大，2，大，3，大，好，别走啊！来，你害什么羞啊？好，手伸开，对，来，1，大，2，大。您说的就是他。好，走。没错。方木，教授，你相信我，也不用这样吧。小子，你要不是乔教授的学生，今天我肯定反告诉你。左撇子大都有超强的空间认知力和逻辑思辨力，可你为什么要反过来呢？你在过来反扣我的时候，下意识出了左手，可是，在电光石火间，你又改成了右手，但是你的主要支撑力还是在左手。我猜你打小就是一个左撇子，后来被你的家里人，应该是你那个专横独霸的父亲强制你左手换右手，以至于你后来很矛盾、很纠结，甚至很压抑，你变得越来越难以跟别人沟通交流，你只能在左右手不断的变化中完成跟你父亲的对抗。他不够格。我指对了人，也帮你抓到了人，我没错。怎么倒下的不是你？天才都是怪咖。放松。方木，你好像躲在一个看上去透明，却又厚厚的壳子里。我可以帮你打碎它。其实没那么难，就像打碎一面镜子，你只需要盯着它，面对它，别那么傲娇，更别恐惧。也就是一挥拳，就算手破了，又能流多少血呢？小兰，我今天去拜访了你爸，他向我推荐了一个人。我知道了，也料到了。方木，他行吗？它是一把双刃剑，锋利无比，闪着寒光，就看你怎么把握了。我来报道。
再看看，除了左撇子，还能看出点什么？这个简单。这个钱包款式老旧，材质普通，没什么保存的价值，早就应该扔了。不过你使用的很小心，保护的很好，这说明它对你有很重要的纪念意义。你是一个很念旧、习惯被感情左右、容易纠结的人。我可以肯定你目前单身，而且独居，过着疏于被照顾的生活。把你这本事用在办案上，别在这儿跟我炫技啊！经 DNA 检测，死者就是10天前失踪的运动员周荣光。死者生前曾被麻醉，唯一的刀口在他的手腕上，长3厘米，是被锋利度为0.47的普通利器割开，但并不足以致命。死因是因失血过多而引起的器官衰竭。案发时间5月15日，推测死亡时间是在5月14日的凌晨11点到3点之间。第一次，受不了可以出去待着。先生还有什么特殊的线索吗？根据台队的提示，我用密封渗漏仪测量了血量，结果显示船上的血迹加上尸体残留的血液总量不超过2000毫升。周荣光身高1.81米，体重75公斤，按照常规医学数据分析，至少该有6000毫升的血量。考虑到蒸发渗漏的因素，至少有1800到2000以上的血液不在体内。杀人不是目的，而是为了血。凶手对血液有特殊的偏好，甚至可以说他对鲜血极度渴求。他不仅带走，他还喝了，而且就在现场。凶手有很严重的心理障碍，稀释别人的血液是为了消除对死亡的恐惧。伤口的刀痕有抖动的痕迹，还有伤口的走向、深度，说明凶手在作案时心里面不是恐惧，而是小心翼翼。还有点兴奋，他不想失手浪费了血液，他很珍惜，很享受。凶手为什么要选择周荣光？又为什么会和他在船上？凶手和周荣光一起乘船，在船上他可以慢慢喝血，血是他的粮食，是他的最终目的。用嘴呼吸。凶手男性，25岁到35岁之间，身高不超过175公分，比较瘦，长期营养不良，脸色惨白。另外，我觉得他患有某种血液病。我不需要天才的假设。身体的病只是诱因，心理的扭曲才是原罪。目击者呀是这儿的段部长，他说那天凌晨在桥底下看见一个人。那人长什么样，你还能记得吗？长什么样？是个长胡脸，头发很长，眼圈很红，眼珠很大，眼底下好像有颗痣。跟方木描述的差不多啊。是吗？嗯。去调查一下全市所有血液病患的资料。好。
排队，找到了。经过排查，与画像特征基本吻合的患者名叫马凯，患有缺血性贫血症，一直居无定所，最常寄居的地点是香蕉湾的废船码头，也就是大众所谓的渔船公墓，但已经快有1年没有人在那儿见过他。排队。真行！哦，找到人了。
没抓住。为什么没抓住？我的画像很准吧？他现在就应该在审讯室里，人呢？你是不是觉得帮了我的大忙啊？就凭你那么点无中生有的感觉和所谓的心理痕迹，知道什么叫天赋吗？我就有察觉犯罪的天赋。别自以为是了。你养不良的吸血鬼，10个你绑在一块儿都不是对手。你自己抓不到人，让我一个实习生来背黑锅，这也太合适了。经常做噩梦吧？长期睡眠不足，令你很情绪化，这根本不利于破案。小子，你干嘛来了？我是来实习的，不是来欺负的。你们干嘛呢？我在周荣宫的隐形血样中查到了阿尔法造血因子，这个因子非常罕见，一旦拥有，人体的造血功能至少会是普通人的4.5倍。你们从余城公墓带回来的药瓶、血袋，还有针管上提取的血液 DNA， 也都跟周荣光匹配。他离不开血，他还会继续犯案。他是神，你们每个人都在为他找借口。他是神啊，你也是神，你们都是自己的神。跟他不在一个次元。随你怎么说吧，反正现在已经不在校园了，你总得学会适应。会不会这次的事真的是你错了？不可能，他肯定是一个病人，我不会错。台队的父亲也是个警察，在一次执行任务的过程中牺牲了。李一曼的事儿给他压力很大，应该是和他父亲有关。是什么让马凯走到了这一步？他到底经历了什么？他不是吸血鬼，不是天生的恶魔，他是个人。你的分析，我觉得少了点什么。无谓的情感只会蒙蔽真相。冷静，不是冷漠。没经历过，说起来当然容易。经历过就要一辈子深陷其中，或者回避是解决问题的最好办法。其实你是一个挺好的研究样本，喜怒无常，有交流障碍，没朋友，没家庭，甚至连女朋友都没有。看穿别人的同时留神，
别把自己丢了，那只是一线之隔。你情感缺失，却总抓住情感不放。问你个问题：为什么当警察？因为我想探究人性最黑暗的一面。我也有一个问题想要问你：既然你看不上我，为什么要用我？又打算一夜无眠？明早9点，准时把报告放到我桌上。谢谢啊。法医组已到，乔兰姐正在进行前期工作。死者是设计师，在园区租的工作室，前天才搬来，几乎没有熟人。快递员报的案，说是来的时候发现门打开着，人已经死在屋里了。找到凶器了吗？凶器还没找着。绳子、刀，现在还说不准是先用的哪个。干燥温度显示死亡时间不超过3小时。没错，就是他。马凯果然又出现了。你安静点儿。这个拍上。是牛奶跟血液的混合物。那把刀找到了。应该是一把16毫米的斜口铲。不可能啊！不可能！不可能！不会是那么多的。
很多天没有喝血了，我就快要枯竭了。不管他有没有什么口皮阿尔法造血因子，不管他是谁，我要吸干每一滴血。说重点。不，我必须坚信，必须自救，我不能饥不择食，我不能。可能还有一个。什么还有一个？还有一个受害者，而且很可能是个孩子。还有一个，你把话给我说清楚了。你要我现在解释给你听吗？叫上所有人跟我走！排队，现在怎么办？肩负重我，最远我跑不过5公里。突如其来的降雨使我更加慌乱，更加寂寞。我要喝血，我要回家喝血。不管路上多么偏僻，多么荒凉，他们肯定已经搜不过海边船坞，所以我不会沿着海岸线逃跑。即使这里三面环海，可是都已经暴露了。左边。排队，排队。他慌不择路，成了个马大哈。这次他是随机作案，没有规划，到处都是痕迹。一定还有。到底有没有另外一个受害人？凶手杀人之后，试图把受害者的血液和牛奶混合后喝下去。他这么需要血，应该喝完以后再离开。但他几乎没有喝，就随意的把它丢在了现场。为什么？因为他被一个更具有吸引力的血源打断了。孩子的血更新鲜。受害者有整理物品的嗜好。扔在地上的衣服原来一定在一个编织袋里，而这个编织袋的大小刚好可以装下一个孩子。马凯一定很珍惜这个孩子，因为这个是他难得的美味佳肴。美味佳肴，我们很快就可以找到他了。你现在就应该以这里为中心，一圈一圈的搜。台风就要来了。排队。被害人不是阿尔法血型，帮我们猜对了。距离案发已经过去6个多小时了，还能活着吗？给他一个表现的机会，也是给我们自己一个机会。希望这小子不是在作秀。这里已经接近5公里极限了，我的身体就要撑不下去了。我就要切开鲜嫩的手腕，回家慢慢享用。我的家一定是最安全的地方。其他人先不要动，当心脚下。就算真有一个孩子，现在很可能……不，他绝对不会这么仓促动手的。
儿童营养饮料是凶手给孩子的，床上的玩具中少了一只玩具熊，一定是为了哄骗孩子。他想要饲养血鱼。排队！刚接到一起失踪报案，就在案发园区，女孩6岁。经过比对，废弃工厂发现的动物毛发是狗毛，衣服上的血也是狗的血迹。他需要与世隔绝，又不能离人群太远。血是他的第一需求，迫不得已的时候，会用动物的血。这一带没有狗场，也没有宠物店，他会养很多小动物，也许是不少流浪猫狗。流浪动物收容站，他需要一个方便动手的环境。医院，他心里觉得最安全的地方一定是医院。血液专科医院，废弃的医院。花海家园云南路县面街老三院卫星设备上，洋流检测中心，杀他。老三院。老三院2个月前才完成转迁工作，很多基础设施还在。后门没有发现异犯，关闭。收到。对对，一定要保证孩子的安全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小心！都别动！别开枪！冷静点儿，我们知道你的病情，放开他。我们会尽最大的努力帮你治疗。别过来啊！都别过来啊！拖我后腿！不管你得的是什么病，都还有机会。还有机会吗？只有鲜血才能够拯救我。
马凯，你身体里那少得可怜的血液，每分每秒都在挥发，你的眼发干，肌肤在燃烧，只有鲜血才能拖住你迈向死亡的脚步。成年人的血液太污浊，而这刚出生的婴儿，他的血是最纯洁、最鲜美。来呀，再走几步，你就可以咬破他的喉管，尽情的吮吸了。我的血，我的血，我的血。他们不给我血，他们为什么不给我血？你会被拽下去的！我快要死了！我快要死了！你在哪？怎么样？人在里面。周五晚上8点，我们少女团会在双子大厦演出，我给大家留了票，不见不散啊！哎对，周守爷死了，按几个结的，咱们俩干一杯。谢谢你，关键的时候那么一推。婴儿哭声，不过，我觉得你不适合当警察。为什么？你更适合留在学校做学问、教学生，总比当警察每天面对生生死死要轻松吧？不就是个生生死死吗？你也太小看我的承受力了。你不断证实的是别人的罪，我不断挖掘的是别人的心，咱们俩都是一样的。你能读懂别人的心，但是你读不懂你呀，对生命少了那么点儿敬畏。I don't
才那算是一老警察对新手的申报吗？啊？刚才那算是一老……你想吧。没有胜利者，死者、凶手，你我都是他妈的失败者。只要是胜利者，其他的都不重要。你是不是喝多了呀？不对，不对。不对，这个案子还没完，还有一个人。不可能，这案子已经结了。马凯除了蛮力，没有搏击的基础，和旧船队里边那个黑衣人完全不一样。对，还有一个人，在旧船队的时候你打不过他，说他不是马凯；在老三院的时候，你不是也打不过他吗？是不是每一次案子结了以后，你都有一点失落感，找不到自己的位置啊？你这么拼命的想当好一个警察，是为了证明给谁看？是你的父亲。这就是你的心结，但你永远没有机会证明。你以为你自己是谁呀？能看透所有人？李一曼还没有死，你就已经把他跟你父亲的牺牲联系在一起了。我永远不会变得跟你一样，因为你身上背负了太多无谓的情感，可这根本就不是你的错。你还要我继续为你画像吗？那你画一画，我接下来想干什么？来啊！不演了，放开！什么你？开！慢慢拍，没挺过来。原本患病孱弱的马凯之所以能力大无穷、无比勇猛，是因为他给自己注射了一种特殊针剂。这种针剂和渔船公墓带回来的针剂一致，我们提取了样本。初步发现其中有一种不明化合物质，马凯的器官血管呈膨胀状，肌纤维和肾上腺素也是呈同样的高密度状态，很可能就是这种物质导致的。但进一步的研究结果还需要点时间。那天晚上渔船公墓的黑衣人，一定不是马凯。马凯背后的人极有可能是一名医生，至少也有医学背景。他以给马凯治病为由，控制了他的心智，利用他绑架血缘。周荣光的血才是他最需要的。你觉得马凯背后的人是一个还是两个？目的何在？这个不太确定。查。现在全市各大医院挨个走访，除了有药剂特点的，包括搏击、格斗、身手较好的人群，都要排查。你认为那个背后的人想要血缘，是为了治病吗？至少在做某种试验。但是除了周荣光以外，他还需要更多的血缘。那份特殊的血型名单在哪？马上发给我。我正凝视着你，你一定也在望着我。我看见你可悲的双瞳，可怜的脸，可笑的一切。这是一种异常的心理现象。你觉得自己根本不是凶手，你难道真不明白自己有严重的人格障碍？真以为自己即将成为血泊中的救世主？心理扭曲的人怎么可能成为救世主呢？干嘛呀？只不过是一条可怜虫而已，或者是一个自恋的吸血鬼，最终都将会被捆绑在一起，坠入万劫不复的深渊。周五晚上8点，双子大厦
54楼，最后的决赛，晨曦让我一定要邀请你去，一定去啊！他妈的想干嘛？我在帮你去做手。你这是在阻碍干嘛？他们藏着不出来，我们永远也找不到他们。所以你就可以无视别人的生死，逼着他们去作案。你这是他妈的在拿无辜的生命！难道我们就要等着凶手杀死下一个人吗？不能有人再死了！混蛋！不会的，我的视频已经上传到了排行榜首页，红色的大色块标题会令他感到不安，联想到血液，而所有呼吁保护优质血缘者都用了小号字体快速闪过，而有关于吸血鬼和人格障碍的内容，则会在屏幕上停留很长的时间，这样会加剧他对血缘不足的焦虑。你觉得你自己很聪明？关键的一点在这儿，视频网站的广告是现在网络上大红大紫的夜跑达人千寻网络的 CEO 王彤颖，他是第一批被确认为拥有阿尔法型强造血者功能的人之一。如果我是那个家伙，当我看到这个视频，我会显得非常的焦虑，然后立刻关掉它。而在这个时候，王彤颖的广告出现，你觉得我能够抑制住对他的渴望吗？这个就叫做心理入侵，他会按照我的植入。够了，他迫不及待，别无选择。只要我们跟着王彤颖，就能够找到藏在马口背后的人。说够了！我觉得我也错了，你真的不适合当警察。你给我滚蛋！永远别再回来！他就快坚持不住了，我就快要把他画出来了。画龙画虎难画骨，知人知面不知心，心才是起点，所有的答案都在那里。你从小在孤儿院长大，情感的缺失，反而令你具备了超越同龄人的心灵洞察力。你自视世界上没有逃得过你双眼的罪恶，别人恐惧的，对你而言，却有一种魔性的吸引力。画人先画己，你是谁，取决于你的选择。您像个威严的父亲，我却不能承受被您拥抱的感觉。晨曦，喜欢你，却不敢向你吐露心声。你待我像亲姐姐一样，溺爱我，包容我，但是你的眼神中总带有谜一般的闪烁。你是谁？你在怕什么？你嫉恶如仇，是什么在束缚着你？我始终无法真正的把你画出来。你出现了，你的心理诱导很成功，我很焦虑，不得不来见你。害怕了？有人会因为你的鲁莽而死的。你是为了给人治病呢？还是为了杀人？我宣过誓的，
为了人道主义，救死扶伤。我救过很多人，也见过不少死去的。你抓不住我的。快报警！一直在逼我，你没害怕过吗？我真的很担心你。我不怕，我会亲自抓到你。其实我真正的对手不是你，是台卫。如果没有他，或许我们会成为朋友。你来见我只是想用心理暗示来干扰我，这只能证明你快崩溃了。我劝你还是好好享受这个周末吧。怎么就他一个人？他不是有保镖吗？跟了这帮东西一天了，也没见有人出现呀。您觉得凶手能上方木的套吗？跟上。松开！怎么回事？放下！你真的是给我过来！你们俩认识？认识。这好像是之前跟王璐传过绯闻的舞戏演员啊？哦。公众人物能不能有点隐私了？怎么了？哎，去哪儿？去哪儿？我跟你们领导可熟着呢。你在这儿干嘛？你今天晚上有危险。什么乱七八糟的！我见到那个医生了。什么医生？他的目标是你。你什么时候见的？为什么不早说？我当时也不敢确定。你直觉不是很准吗？所以我来救你啊！干你该干的事儿。回去画像。下去。说你呢？你帮我把这系紧一点。嗯，好。快点，快点，上台了。哎，你快点啊！嗯，知道了。你快点儿。嗯。
跟上。是那个医生又出现了吗？他该现身了，我现在就可以感觉到他复仇的火。他马上就会有动作。这儿没你事儿，你先回警队吧。怎么了？伯父，你先回家，先回家。妈妈。我不会。你不是天才吗？我教你啊。我可以帮你打碎它，就像打碎一面镜子。其实没那么难，也就是一挥拳，就算手破了，又能流多少血呢？他很瘦，戴着一个帽子，双眼皮，短头发。不对，不，他应该是一个长头发，脸色惨白，嘴唇很红，头发很长。他的手腕很疼。今天就到这儿，我想好好休息。你再给我一点时间，我可以的。我说了，他是长头发，他看着我在笑。有话呀！
西方世界中关于吸血鬼的传说，其实是源于一种罕见的血液病——卟啉症，一种不治之症。卟啉是一种光敏元素，所以患者会惧怕阳光，尤其是突然的强光，会令重度病人加剧皮肤的灼烧感，产生幻觉，甚至加速死亡。我们在马凯体内发现的一种人工酶，可以有效地缓解卟啉代谢障碍。所以马凯的血液病很可能是卟啉症。是。在本市的特殊血液病医疗档案中，明确记载的卟啉症患者只有1位，是一个6岁的小姑娘，叫林欢。但是3个月之前，治疗已经中断了。据医生回忆，是她的父亲林海强行带她出院的。去一个能治好你病的地方。爸爸，我的球呢？在哪里？排队，刚跟房东证实过了，这个房子就是小女孩的父亲林海租的，但从上个月开始，他们就没有见过人了。你说的没错，我是把李一曼的死跟我爸联系在一起了。那天他特意请了假，带我去游乐场，一路上他都在讲笑话。我们买了冰淇淋，那个人是个小偷，他拿出刀的时候，只有我看见了。我叫了声爸爸，我想告诉他有刀。那人回头看了我一眼，什么话都没说。我害怕了，我能清楚地听到刀扎进身体的声音，那是扎进了我的身体。我他妈的
想把这一切都给，我想彻底的把它忘掉。我找了各种理由说服我自己，每一次只会让我的罪恶感更深。我当警察就是为了我自己。你要是不走进阳光，就会被黑暗给吞噬。这个阶段，学会控制它，可能更重要吧。这他妈是自己跟自己在作战，内心深处、骨血深处，我相信。阿凯被医生死死地控制，任其摆布成了试验品。他和林海一起绑架了优质血缘周荣光，却又在发病后迫不及待地掠走了他。杀人、和谐、逃之夭夭。林海很爱他的女儿，如果他自己的血能救女儿，他绝对会把自己彻底的抽干。他只盼着试验能成功，女儿能有救。林海去到余川公墓，就是为了灭口。可他万万想不到，他女儿只是那个医生的另一个试验品。卜林症根本治愈不了。和谐、特殊生物酶都是幻觉，这全都是假象。有假象，就有真相。你的心理诱导很成功。有反，就有正。我救过很多人，也见过不少死去。他也得了卜林症，但他很清楚这种病是绝症，所以他正在研制一种能够立拮抗血液变异成为卜林症的神秘化合物。他要让更多的人为他殉葬。画像，把它再画一次。他45岁左右，长发，用帽子隐藏。7号、9号14点34分。他是这个领域的专家，有远大的抱负。15号9点03分，13点11分。但他却由攻克卜林症，变为传播卜林症。10号、18号10点05分，21号15点34分，9点38分，11点23分。嘴唇很薄，
却总带着微笑。很有可能最近那几个失踪的流浪者，也是在他的授意下被林海绑走的实验品。22号、5号、15号，9点06分。眼角有很深的皱纹，眼袋很宽，眼圈很重。也许他已经在发病的边缘，在绝望中对重生仍抱有幻想。排队，林海的行动综合数据加权解析后，目标指向南崖湾。他们在岛上，路段在这儿，说明林海的行踪已经延伸到了海上。这里是他出海和登陆的码头。马凯带着周荣光也是从这儿飘来的。周围的岛屿很多呀，那儿一定是一个阴暗、潮湿、冰冷的地方，既方便除血试验，更方便他们像吸血蝙蝠一样苟且偷生。先吃吧，一会儿再弄。蝙蝠的粪便多呈细条状，干燥，气味强，颜色较深。蝙蝠的牙齿小而锋利，被咬伤后会留下4个孔状伤口，呈梯形排列。方木，他什么时候能好？我什么时候能带他走？这是最后一次，很快就会有结果。卟啉是一种光敏元素，所以患者会惧怕阳光，尤其是突然的强光，会令重度病人加剧皮肤的灼烧感，产生幻觉，甚至加速死亡。马凯注射的这种针剂虽然能让他力大无穷，但是它的副作用也极大，即使是极小的剂量，也可能让他暴毙。
的海洋低温生物实验室就建在赤岩岛上。因为岛上聚居着大量蝙蝠，所以又被俗称为蝙蝠岛。那儿一定是一个阴暗、潮湿、冰冷的地方，既方便除血试验，更方便他们像吸血蝙蝠一样苟且偷生。谭伟，方木不见了，那块尸体也被他带走了。赤岩岛，东经118度，北纬24度，36海里处。你马上申请医疗救援，还有特警抓捕。明白。白鹿号台风今天已接近本市，距海岸线仅50海里，港内船只禁止出海，所有船舶紧急回港，全市进入紧急防风状态。提醒市民做好防风准备，避免外出。晨曦的死是我给你的警告，没想到你真的来了。那就做我的小白鼠吧。天才的鲜血一定不一样。说不定你可以成为新的血缘，可以起死回生，让我们这些吸血鬼重见天日。我知道你一直期待着这一天，我也是。我宁可让自己的血流干，也不会做你的实验品。
别动！你的捕灵针不是先天的，而是在拿自己做病理实验的过程中被感染的。你太想追踪你的猎，反而引火烧身，于是你打着救人的旗号，干着杀人的勾当。你是个可怜虫。打着正义的名义，报自己的仇。我至少拯救过。无论怎样，你没有剥夺他人生命的权利，如此不择手段，你罪不可赦。是我有罪，我才是牺牲品。你们剥夺我最后的希望，那就让我们一起面对死亡吧。据本台记者报道，
就在昨日，6岁的卟啉症患者及早前其他失踪人士已被警方成功营救。在红十字会和社会多方人士的帮助下，患者已被送往市人民医院继续治疗。红十字会人员表示，他们将持续通报所有。走出黑洞，灵魂飞起，质问着渺小的我。方木，你画得出自己吗？你扛得起明天吗？答案像野火一样燃烧着，在我心里越来越亮。当警察不仅要面对罪恶，还有自己。你够格了。也许我的测试才刚刚开始。